Hello， 大家好，我是草根航平的韩小平。在今年呢，我带大家探访了位于西北的祁连机场。那么在今天，我们再次来到甘肃省的空管分局，带大家继续探秘一个神秘的地方。它是哪儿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说到的甘肃兰州的中川机场塔台。跟我走。OK， 我们现在已经上到了6楼，也就是兰州中川国际机场的机坪塔台管制室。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就是每一个机场的中枢神经，算是我们的塔台管制室。直到015地面风2摇动3米，跑道18可以起飞。出发2325请讲。出发2325觉得起飞时间是动413管。好说，好。现在换向了是吧？对，我们的起降方向、塔台跑道运行的这个方向是根据气象信息，比如说我们的主要是以地面风向风速，主要是以地面风向风速来做调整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吹的是234米的4米的向风，所以对于我们这个风向呢就是蓝粉，这个蓝粉我们可以向南运行，飞机起飞落地它都是逆风起降，所以我们跑道是现在是从刚才的36号到现在的6号108，对。高速83号兰塔的续航运动要求跑道189经济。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大学生可能投身于民航这个事业中来。那管制员作为民航事业中一个最不可或缺的这么一个职业发展走向啊，您希望对未来可能投身到这个管制员行业中的大学生说些什么？对大学生即将跨入社会走向岗位的这些就本专业的大学生，想说的就是在毕业之前就是好好学习，完成自己的设计，然后到了单位以后就是认真跟师傅学，多看多听，然后更重要的我觉得应该是像我们这个行业更需要的是坚守。我们像管制员的 ICON 英语这个测试，3年才能在4级的话，每3年就要测试一次。其实就是干了这一行，光说大学毕业了我们就要去打基础，工作了我们就要去打基础，工作呢就是长期不断的坚持，每年都用考核。其实这个专业还是挺难的，因为你毕竟管制的不光是一架飞机，是好多架飞机，是千万万，甚至是万。南方6159爬东方向111栋正上蒙源1465，国航9659上升到标准725，6动3爬8外等待，36个8什么时候能退呀？